指数涨幅超过了2%，而创业板呢算是利好叠加啊，所以涨幅是超过了3%。咱们来看一下今天市场整体的表现情况。上证指数收盘2883点啊，距离上方2900点的缺口，还有这个整数关口呢，其实也不到20个点的空间。今天涨幅达到了2.1%啊，最重要的就是今天成交量的放大。今天沪市单边有2470亿的成交额，剔除掉科创板的150亿，也就是说今天沪市单边其实是超过了2300亿，放量了，指数大涨了，逼近前方缺口了，2900点之上的空间应该怎么看啊？我相信，其实，在上周的节目当中呢，我们在节目一直都有提到，现在对于指数呢，可能没有更多的一些上涨的空间，但是绝对不缺乏结构性的机会，甚至我们可以说，科技股是一个结构性的行情的发酵啊，是一种高低切换的现象已经显示出来了。但是因为周末的这样的一些利好因素的催化，指数会不会打开上涨空间？它的上涨节奏是怎么样的？这是我们今天要来重点探讨的。欢迎大家到我们的微信平台上啊，来参与一下我们今天的互动话题。今天和大家互动的话题是指数全线放量大涨，沪指短期能否补缺并且站上2900点呢？A 能补缺之后继续向上挑战2950啊，就不仅仅是2900的问题，这个上涨的节奏呢还是比较快的，继续向上挑战。 B 也是能，但这个节奏呢略缓一点，补缺之后在2900点一线进行震荡整理之后再进行上攻。 C 那就是不能了，今天的涨速过快，明天呢可能会冲高回落继续震荡，虽然有利好，但是也许在今天一天的市场行情当中充分的释放掉了。稍后来看看电视机前观众朋友们今天在微信公众平台的投票结果，也来听一听今天请到演播室的三位嘉宾，看看他们三位怎么判断。今天请到的三位嘉宾分别是蔡玲玲、杨敏还有吴海柔，欢迎三位。来看一下今天市场全线大涨啊，涨幅都非常好。相对来说，涨幅较小的是上证501.88%，但是今天北向也是大幅流入了80亿。沪深两市加一起的成交额是直接放大到了5800亿啊，这个成交量是大幅放大的。但是是不是还能够进一步放量啊？这是我们关心的。来看一下白股涨停，已经很久没有看到白股涨停了啊！你都别说白股涨停了，能够看到40-50家涨停，自从科创板开板之后，咱们就很少看到了。今天呢，科创板休息，但是市场的活跃度可是大幅提升啊，涨停的家数也明显上升了。ST 个股方面，8只个股涨停，2只个股跌停。最后要来看一下赚钱效应啊，今天绝对是普涨，96.4%，3499家个股上涨，132只个股下跌。虽然今天是普涨并且情绪高涨，但是这也就意味着明天肯定不会是全面上涨的格局，会有一定程度的分化，但是只要有成交量的配合，明天分化啊也不会特别的明显。我们先来听听蔡玲玲的观点吧，怎么看待今天的放量上攻啊，是不是还能够一鼓作气补缺，甚至继续向上挑战，甚至可以直接摸到2950，你会怎么判断？我倾向于指数这边应该还是有一个上行的空间的。实际上我们看到，其实今天市场大涨很大程度上是因为周末 LPR 这样一个消息的一个刺激。那么我们看到，其实它的一个 LPR 它最大的一个核心诉求其实就是降低企业的这样一个贷款利率。我们看到，其实从去年下半年开始，整个流动性宽松，流动性其实是一直是相对比较宽松的，但是整个传导机制是相对没有这么理想。包括我们看到，即使在今年2-3月份信贷数据特别好的一个情况下，它的一个结构其实还是不那么理想啊，企业的一个中长期贷款依然占比是比较小。说明其实目前来看，虽然说流动性是相对比较宽裕的，但是分层依然是比较明显，那么企业贷款的意愿不是很强。那么这一次推出这样的新的一个 LPR 的话，其实就是降低企业的一个融资利率。其实我认为它这样的一个举措的话，要比降准可能效果会更好一点。那么所以说，我觉得这个的话，可能对整个市场的一个情绪会有比较大程度的一个提升。那么反映到市场层面来看的话，我们觉得市场这边往上无外乎就是外部的一些扰动，加上内部的一个流动性的一些政策。那么现在来看的话，我觉得这样的一个政策其实都在一个往好的方面发展。所以我觉得只要流动性这边能够进一步释放的话，那么我觉得市场这边应该还是有一个进一步向上的一个动能的。就因为利好消息的催化，所以今天指数涨了。那你认为这条消息对于指数的利好的程度有多？
多少呢？接下来我觉得这是一个中长期的利好，当然短期这边的话，因为今天涨的的确是比较快比较猛，那么我倾向于短期这边的话可能稍微修整一下再去就回补上方的缺口，但是中长期来看的话，我觉得至少短期层面其实看不到特别明显的一个利空，中长期这边只要外部这边相对比较稳定的话，那么我觉得指数应该还会有一个不错的空间，甚至去挑战3050这样的一个短期高点吧。周末我们说到是有多条利好因素的催化啊，使得今天指数全线上涨，其中一条就是刚才蔡玲玲提到的这个 LPR 啊，我们来简单了解一下这 LPR 到底是什么。 LPR 是指金融机构对其最优质的客户执行的贷款利率啊，这个贷款利率呢可以根据借款人的信用情况，考虑抵押期限、利率浮动方式和类型等要素，在 LPR 基础上加减点确定。那么其中刚才玲玲提到的啊，到底怎么改，因为这是一个新的一个改革机制的落地，报价方式改为按照公开市场操作利率加点形成，报价频率由原来的每日报价改为每月报价一次啊，那么明天20号啊就是会有一次新的报价了。所以这条消息的利好对于指数能够站上2900甚至打开上涨空间的这个程度，我们怎么去理解，再来听听吴海荣给我们做的解读。对，应该说就是说这个消息对今天指数的上涨应该还是起到了比较大的作用啊。那这个应该是货币政策嘛，就以往我们最早的时候货币政策实际上是比较单一的，就比方说你利率然后准备金包括公开市场投放啊，那现在我们看就是说整个货币政策实际上工具箱里东西比较多啊，就除了这些东西现在新出来很多，包括有创设了很多的东西，那么所有的这些实际上都是一些就是预调微调的一些工具，可能它的一个对于为针对的对象的话可能更集中性更强或针对性更强啊。那如果说单纯的靠比方说像降息，因为其他国家也有降息嘛，单纯的靠降息可能效果也并不一定很明显。比方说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2015年的时候也实现过这个多次的降息降准的一系列的放宽这个货币的这种这个基准，但是实际上我们可以看到2015年的时候企业的融资成本依然很高，就它的传导机制并没有打通。那么现在实际上我们可以看到推出来的这个 LPR， 大家所看到了，一开始它是金融机构对其最优质的客户执行的贷款利率。大家都知道，我们现在上市公司基本上就很多大部分都是应该是银行的相对优质的客户吧，所以它的这个利率的动态，我觉得应该是会享受到一个相对比较低的这种利率啊。所以这个实际上这个也间接的应该来说降低了企业的融资成本。那么如果说降低企业的融资成本，增加企业的贷款意愿的话，那未来它一定会增加企业的利润。所以这个东西就是大家顾名思义最直白的理解，就是我们这个东西推出来以后啊，对于实体经济是有很明显的这种帮助，然后它能增加企业的这种贷款的意愿，降低它的成本。所以今天实际上我们可以看到利好消息是比较多，但是我觉得这一条应该对于我们市场的影响应该是偏长中长期的，它因为它直接从可能利率通过利率的传导然后到利润的传导它是有时间，但是它应该是偏中长期的这种意义。所以我觉得今天指数的走向上面实际上它也起到了比较大的作用。就像您说的，通过利率的传导最终到利润上的传导，其实它还是有个时间周期的啊，甚至可能是偏中长期的。但是指数或者说我们的股市往往是提前预期的反应，今天呢已经是大涨了2%多了，你认为这条消息或者从未来的这种利润上的一种体现，指数的空间该怎么去研判呢？我觉得指数是之前太悲观了，因为之前实际上我们可以看到多个利空把指数砸出了就2733点的那个低点啊，最近一段时间实际上就是政策的暖风频吹，所以指数也是开始逐渐的震荡上涨。但是我觉得如果说从上证指数来看的话，我觉得越来越像2013年跟2014年的那一段。大家回过头去来看一下的话，就是我们2013年6月份的时候，实际上当时指数创出了1849点的低点，这个跟我们上证指数去年的时候2440点，我觉得有点像。然后现在实际上走哪一段？现在的指数应该是走2014年就那一段，就当时指数是在2000点到2200那一段。就指数上下10%，就是一个收敛啊，收敛了很长时间，横了很长时间。如果说从当时的技术上来看，就把所有的均线
走平，嗯，然后上下均线的空间多少，就是10%，当时指数是2000到2200。那么现在我们去看一下，就是指数实际上我们可以看到去年的低点2440，然后反弹一波到3500点，然后回下来以后，现在我们看又开始修复反弹。那么现在的核心区间在哪里，我们可以看两条均线，第一条现在的年线2806，嗯，第二条是现在就是半年线298，这两条均线是我们最常用的均线，是一条最上面的一条最下面，其他的中期的要20、30、5天、10天都是在这两条均线中间。所以现在我觉得市场走的核心的指数，上证指数走的核心的东西应该就是在2800到3000、啊、甚至如果说 按照当时2013年的时候10%嘛，那就2700到3000，我们现在核心一点我觉得应该是2800到3000这一段。所以我觉得总的来讲就是说上证指数这个我觉得应该原来是偏震荡，我觉得现在是震荡偏强，嗯，就震荡偏强，但是我觉得不会太快啊，除非有一种就是说我们现在整个指数能够快速的冲破放量冲破3000点，那我觉得这个行情的性质就又不一样了，可能就级别相对比较大一点，否则的话我觉得就是在这个收敛的，就未来还是要做到什么，把所有的均线先是走平，然后现在的半年线跟年线基本上就是走平状态，然后把这个区间压窄到一个相对比较平行的水平线上，后面再通过比方说经济开始复苏向上了，这个时候开始指数上去了。我觉得暂时我觉得指数上面更多还是震荡偏强，但是我觉得不改结构性的行情，就现在结构性的行情实际上有几个板块是明显已经开始走有点像走牛市这种特征啊，但是还是有相当多数上证，特别是上证中间还是有相当多的板块跟个股它是拖累指数的，比方说现在的石油石化，比方说现在的中字头的基建建筑这些东西还是低位比较低，所以对指数的影响我觉得它会上下多空它会对冲掉，但是我觉得它会越来越多的资金包括越来越多的板块会逐渐的翻过来啊，这个我觉得指数是震荡向上，但是我觉得核心的区间现在应该还是就在这10%的区间之内。嗯，其实今天看到成交量的放大就表明肯定有一部分的资金是重新的回到这个市场当中来啊，毕竟已经很少看到2000多亿了。如果说上周的市场我们需要确认的就是这个下跌趋势有没有终结啊，我们看到外围大跌，但是我们那天是低开高走，并且我们可以不断的向上去挑战2800。今天的这根阳线呢可能是比较能够确认一点啊，就我们可能3288的调整的这个下降的趋势暂时告一个段落，咱们届时可以开启一波反弹模式啊，就重新回到一种震荡的箱体里面。我们一直说这个箱体很关键嘛，对吧，要重新拉回去才行，2800到3000点啊，我们必须要拉回去，确实我们用了不到2周的时间吧啊，终于重新的拉回了这样的一个箱体，并且今天是放量的。看看杨敏来说一说接下来的对于市场的判断吧啊，既然已经重新拉回了箱体了，意味着什么，是指数的空间打开了，节奏会加快吗？是这样的，首先的话我是觉得从2756也就是上周四开始的一波上行行情开始了，那么这个上行行情的话从2756开始向上看200点，也就是看到3050附近啊，然后其实如果说撇开一些消息面的影响，我们从上周四开始的话指数其实内在本身已经开始变强了在美股大跌3%的时候，当天市场是出现了一个这个阳线收回来的这样的一个格局，那么说明那个时候其实指数已经开始变强了。那我们从市场的一个本身来看，首先我们看上证指数的一个日 K 线那我们可以看到从3288到上周四2756这一波整个一个波段它的一个浪形是一个 ABC 的划分，那么上周是说到其实还缺一个五浪的一个调整，那么五浪可以是失败浪，所以其实在周四出现调整的时候已经是比较接近前面的2733的这个低点，所以这边的一个2756的低点可以认为是 C5 浪的一个五浪失败浪，所以从这一点来看的话 ABC 的整个一个波段其实已经是调整结束了，同时和时间上也是可以匹配，那我们从3288到2756正好是运行了89天，那么也是到了一个时间窗口那么单单看这个浪形或时间的话可能维度还不够，那我们再增加一个上证周线上的一个均线的一个
指标来看，那我们可以看到目前的一个均线和2017年的一个走势是比较像的，那么都是在60周均线这边得到了一个双底的支撑，然后在第一次到60周均线上行之后碰到120周的一个压力回踩，然后又到60周均线，然后出现一次突破。那么这次的话也是一样，60周这边是出现了一个回踩，然后到120周出现压力，然后现在又到了60周均线。那么如果再向上的话，应该来说是一个到120周，也就是3050的这样的一个压力的一个位置。那么另外的话呢，我们其实看到创业板在今天已经回补到这个3050，就是相对于上证指数3050的那个缺口，所以如果说创业板能够率先回补当时那个缺口的话，那么对于上证指数来讲的话，后面要慢慢回补3050这个缺口的话，也是一个大概率事件。那我们从市场下跌节奏的一个本身来看的话，那么上周是说过有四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是跌垃圾小票，然后第二个阶段的话，上周其实已经是在边调整边企稳。那么上周的话是片仔癀然后包括这个涪陵榨菜出现了一个调整，而另一边的话白酒已经出现了企稳。到这周的话，其实我们看到这周一银行今天是盘中出现调整，但是当天其实就收复了。那我们看50当中银行、保险、证券，其实这些三大这个主力都已经出现过轮番的一个调整，那么也就是说白马或权重的一个调整基本上已经轮动过了。那么第三个阶段就是最强品种的一个下跌，那我们说今年以来的话，最强的品种其实还是一个猪肉板块一直是一路上行。那我们看到猪肉板块在最近两周的话是出现了连续两周的一个调整。那么今天呢，这个猪肉当中的龙头牧原股份又是在盘中打出了跌停。那我们一般来说，如果在盘中出现龙头的一个跌停的话，一般来说是板块的情绪的低点。那么今天这个猪肉板块最强品种它的一个情绪低点也打出来之后，那么后面就应该是进入第四个阶段。所以从几个方面来看的话，这边2756的一个低点是比较扎实的，那么后面应该是有一个向上到这个3050一波上行行情的一个。如果从反弹的时间来看呢，调整3288到2756是89天，我们正常如果看反弹周期的话应该是多久？至少应该是有1/3。那么如果说90天的话，那么应该是有30天的一个时间，那么应该是一个半月左右。所以我们应该是能够比较确认开启了一波新的反弹。对啊，好，如果说开启了一波新的反弹的话，大家可能比较关心的就是这个节奏会怎么样去把握了，是持续涨还是休息一下再涨。今天来看呢，主板这边接近2900点，当然创业板这边就是绝对强势啊，并且创业板这边呢是把我们就是像刚才杨敏提到的对应上证指数，我们说3050的这个缺口啊，就这个地方的这个缺口，上证第一次补的时候补了一点啊，没有全补完，之后出现了调整。但是创业板呢，我们来看一下吧，创业板其实在后面走的就比上证要强，这个缺口已经成功的回补掉了，并且今天创业板单边的量也已经放大到了1000亿之上了。上周五其实就是一个好的现象，出现了800亿啊，今天是继续放量了。再叠加利好消息，今天深圳本地股也是出现了几十家个股的涨停啊，而且之前创业板也有利好消息啊，放开并购重组啊，甚至是借壳啊等等啊，所以是不是创业板的空间打开了，它的节奏会更快啊？这块几位怎么看？蔡琳，您怎么看？我觉得创业板这边的话，首先从指数上来看的话，觉得应该还是有一定上行空间的。就如果我们从创业板整个权重的品种来看的话，无外乎几种，一个的话就是就是说苹果产业链，一个的话就是一些部分的一些医药细分啊，然后包括一些像东方财富啊，包括像就是说同花顺这种互联网金融。那如果从这些品种上来看的话，都是近期市场主要进攻的一个方向。那如果说这些还能够持续上涨的话，那么创业板指数应该还是有一个不错的一个上行空间。另外的话，此前就是说对创业板指数影响比较大的像温氏股份，今天随着整个猪肉板块出现比较大幅度的调整，我觉得短期调整的幅度也差不多了，那么对于整个创业板指数的拖累可能也就告一段落了。所以说在创业板指数层面来看的话，短期只看到这种比较明显的一个上攻的势头啊，没有看到比较明显的一个拖累东西，所以说短期对创业板指数这边应该还是可以保持乐观。所以它会是那种逼空的方式吗？你觉得？逼空的方，其实它已经连续涨了3天了，并且其实阳线实体都挺大的啊。就是说
P 空可能不见得，因为我们看就拿苹果产业链，也是作为创业板的一个权重类品种，其实短期累计涨幅比较大，如果说这边其实短期出去调整，我觉得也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它的一个趋势我觉得已经形成了，它会对创业板指数形成一个持续的一个助推，但是它不会说连续的一个上涨。吴海荣怎么看创业板叠加利好催化上方的空间是打开了吗？领涨指数，领涨，对，创业板应该是领涨指数，这个我还是要讲2013-2014年。就那个时候实际上大家所看到主板在2014年的时候是横了很长时间，但是创业板实际上很早就开始动了，当然那个时候是动得很猛，我们现在不会啊，这一定不会，但是我觉得创业板是作为一个核心的领涨指数，就最近实际上这个创业板指数很明显这个强势，实际上把七月初跟七月底的那个高点打掉了，就那个高点相当于我们现在主板，就如果上证指数七月初的那个高点大概是3048嘛，对，实际上创业板把那个高点都打掉了嘛，是吧，就同时七月初的那个高点打破了，所以整个应该来说现在实际上核心的科技核心的医药很多都是创业板应该说占据前面市值是比较大的一些板块啊，所以我觉得目前主板应该说由于太多还现在还是有很多的板块在下面拖累指数，所以我觉得更多是看震荡，当然震荡偏强我觉得应该现在，但是创业板我觉得现在是作为一个核心的领涨指数，包括创业板强了以后会延伸到中小板，就中小板现在实际上也蛮强，只是说没有创业板那么强，我觉得它也会延伸到中小板，所以我觉得对于中小创我觉得在未来一段时间应该是作为一个核心的领涨指数，投资者是应该重点关注的，我觉得因为我们看到最近它的利好消息也比较多，你认为既然大家已经似乎好像形成了一种一致性的预期，它会不会涨起来的时候节奏比较快？快我觉得现在这个不好说啊，但是我觉得方向应该是在这里，那如果太快的话现在还是要看资金是不是愿意快速的接力上去跟上去，我们现在当然有明显的一些利好的一些因素在里面，比方说原来中小创里面融资的股票偏少，我们现在一下子又增加上去了，是吧，然后现在这个我们目前的就是一些科技大科技的一些核心的一些东西啊，包括我们现在消费电子的一些包括医药的一些东西，实际上很多都是在中小创中间啊，所以我觉得主要的方向应该在这里，但是速度是不是快慢我觉得这个可能还是要看成交量，你认为成交量怎么判断？因为今天沪深两市已经5800亿了，我从我个人的理解来讲不会太过逼空，就现在因为毕竟说不是说情绪一下子说亢奋到连续的这种逼空啊，这种只是说我们现在目前的状态就是前面很多利空砸了一个底部，现在情绪开始修复，但是我觉得这种修复应该是就是它逐渐升温的，就包括到现在为止你看今天涨了，但是你去问一下四周的你的情绪还很冷静，我觉得很多投资者还很冷静，现在看就上周的时候看破2733的很多，甚至破去年的低点的还有不少，所以这个情绪我觉得不会一天上涨说一下子情绪马上升温到现在说连续闭空，我觉得这个情绪也是慢慢升，但是至少也说明一点外面的空头还有很多，它会逐渐翻进来，我觉得这个会有个过程。好，杨敏来说说创业板的判断吧，上面的空间以及上涨的节奏。首先创业板的话比较同意吴海荣的观点，我觉得是领涨大盘的，那其实我当时关注的也是这个当时2013年创业板开始启动之前，其实苹果产业链有一批个股提前创了历史新高，而这次的话其实我们看到科技股当中目前也是有一批创了历史新高，而创业板如果说这里起来的话其实也是有一定基础，可能是科技股带动的这样的一波行情，所以它是有板块的一个基础，同时呢我们看到创业板和主板如果做一个叠加的话其实更加清晰，在这一波下跌当中主板是创了新低的，创了就是之前这个3000点附近的这个新低，而创业板的话其实是不断走高的，没有创新低，所以在这点来讲的话，那后面如果说主板有反弹，创业板应该是力度更大，那我觉得可能偏向于这边有一个短期逼空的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短期这个节奏上可能比他俩稍微判断要乐观一点，是吗？好，稍后我们来说说领涨的品种啊。那如果看到主板这边这么火热，那另外一个市场肯定就是相对冷清一点啊。我们简单的说一下科创板的一个表现，科创板今天呢是收了一个十字星，当然盘中其实也出现了一个比较明显的调整啊。福光今天带头调整
啊，然后啊沃尔德，然后也出现了升幅的调整啊，所以今天科创板整体比较弱势，但是是缩量的，今天是它的最低量151亿啊。杨敏给我们来补充一下吧，走势偏弱，是还要继续调整吗？首先。科创板的话，它之前的一个龙头是沃尔德，而沃尔德的话在目前已经是出现了一个短期的一个双头、然后其次的话，我们看到主板跟科创板之前是做过一个指数的比较，它是有一个指数上的一个跷跷板的一个反应，所以我们说如果主板出现一个短期的一波上行的一个格局的话，那么科创板在短期还会比较偏弱一点。再说我们可以看到像最近深圳板块包括大科技都比较热，那么短期的热钱其实也只有这些，那么分散到很多板块不太可能，所以可能更加聚集于大科技的主线或者是深圳板块的一个主线，所以应该说活跃资金可能会从科创板然后逐渐的流回主板当中来。对，但整体来看科创板毕竟成交额只有100多亿，是不是对我们的主板的这种成交量的贡献也是有限的？科创板对主板的一个，对科创板对于我们整个市场的，就哪怕有一部分资金回流，但其实我们情绪起来了。哦，对，因为其实今天的一个主板的一个放量，主要是还是增量的一个关系。那我们看到，之前的话是大科技炒，那么今天的话，其实大科技和深圳板块整体是一起炒的。那么按照以往的这个成交量的话，肯定是支撑不了，所以今天肯定是有增量。而这个增量的话，我觉得，大概率不是从科创板出来的，而是从外面进来的。好，接着咱们来说说操作。啊，今天指数是大幅放量的，能够确认一点就是，指数应该是进入到了一个稳步向上的一个趋势啊，而创业板呢是一个领涨的状态。那什么品种可能是更应该值得大家短线去关注的啊？以及是不是当下就可以直接进场，甚至是追涨，还是说要等着逢低调整的时候再买啊？咱们来看一下今天市场一些涨幅比较好的品种啊。首先一个就是券商啊，接近7%的涨幅。记得上周的节目当中我们就提到，今天会有一个触发因素，就是两融标的的一个这个从900多家到1600多家。但实际上今天券商涨也不仅仅只因为这一个因素啊，另外还有 IT， 其实有一部分是 5G 呀 啊这类的软件服务啊、元器件、多元金融啊，就是像刚才提到东方财富啊、同花顺啊、金正股份等等。那么跌幅居前呢，其实今天跌的只有一个，就是农林牧渔啊，其实就是猪肉板块。银行的盘中有过跳水啊，有过这样一个探底，但是最终都拉回来了。酿酒、有色、船舶啊，是相对涨幅较小的。我们来一个一个说，先来说一个深圳本地股啊，给大家做了一个统计，大家可以看一下。深圳本地股呢，合计有292家，今天一字涨停的15家，非一字涨停的有51家啊。那算下来是什么样？今天涨停的家数100家当中，一大半儿都是来自于深圳本地股，下跌的只有3家啊，其余个股占了76%，就是是红盘的啊，但是涨幅没有进入到涨停榜的。深圳板块大家也知道，是因为周末的利好消息啊，所以今天肯定是会掀起高潮的。但是掀起高潮之后怎么参与？一字板的你今天是参与不到的，是不是？大家可以去参与一些没有一字板涨停的个股，是一个好机会啊。来听一听几位的观点吧。吴海荣先来说说怎么参与这里面的机会。这个当然是今天最热的板块啊，周末利好消息啊，那么开出来竞价就很强，就集合竞价的时候我看大概有30多个涨停，然后到上午收盘的时候深圳板块大概有50个，然后下午更多啊。那我觉得整个板块就今天实际上情绪打得已经很高了，就这么多100多个涨停，将近60个涨停是在深圳本地股中间啊。那我觉得后面几天就是不一定好操作，我觉得就是还是不一定好操作。那我的理解就是，就是这一次呢，可能跟以往不一样。就以往出现这种题材的时候，可能资金更愿意打的就是类似于就纯粹是本地的这种东西，或者说当地有低啦或者什么样，就这种东西涨得比较多。我觉得这一次应该更多是叠加科技，就纯深圳本地股，我觉得空间应该不会没有多少。啊，我觉得更应该看到深圳本地股在未来是有叠加的这些东西，比方说深圳本地股是叠加核心科技的，然后叠加这个生物医药制造的这些，我觉得这些东西就未来可能它会这个资金啊愿意去做的时间更长，就它往往可能今天就不一定涨停，或者说明天有可能就打开了，因为它前面就类似于科技股，它前面有过一定涨幅嘛。就今天实际上集合竞价强的那些品种，就除了核心的这些，还有一些就是
就深字头开头的深深深什么，哎，深深就那些东西实际上原来是没有动过的，就趴在底部，然后消息再让你。但是这些实际上我觉得并不一定有好的操作性，有可能什么时候开板什么时候就可能就到顶了。就所以我更愿意就是深圳本地股中间叠加了我们目前的热点的板块的东西，就深圳本地股叠加科技叠加生物医药啊，就是这些东西我觉得未来应该是会有好的一个操作阶段，就你也好进入也好进入，它更多是在走趋势的，我觉得这些可能未来是操作的一些在深圳股中间我认为应该是操作的重点。因为一次涨停的其实很多形态，就像你说的可能前两天还在创新低啊，就持续走一个下跌下降趋势的啊，但是今天呢因为有利好消息只有一次涨停了，但是这种一次涨停的其实是没有什么可参与的价值，看着好看哪怕你明天有机会其实是不适合了，对是吗？啊，就看着很热闹啊，虽然今天没有参与性，但是明天也没有必要参与，反而是有参与性的，明天倒是可以去考虑一下叠加什么什么题材的啊。杨敏觉得呢？我觉得前面因为是讲到今天非一字涨停的有51家嘛，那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明天直接板块熄火是不太可能的，肯定是一个漏斗的效应，就是明天这个涨停家数会变少，但是还是会有一部分涨停。那么在这当中选择的话，其实延续我还用前面的一个观点，就是深圳叠加主线。那我们现在一个主线，第一个比较明确的是大科技，所以我们看到其实今天深圳加5G和加 VR 其实就有3到4家左右。然后呢今天表现比较好的是证券，那么证券加深圳其实还有2家，所以我觉得可能在选择当中是围绕这几家里面去选，大概也一共是6家左右。好，也是叠加各种题材吧，对，它只能做一个加分项。好，就深圳本地股，因为大家预期好像没有当时比如说自贸区，因为当时我们看到上海本地股有一些持续涨停的啊，然后包括像雄安新区当时也有一些持续涨停的，目前大家可能觉得深圳本地股还是叠加一些新的题材可能持续力更强啊，当然它不是每天都是一字板，其实这样反而好，会有一些操作的机会在里边。那么主线其实非常明确，就是以科技股为主流的，以 5G 这样一个产业链不断扩散的啊，稍后回来咱们来说一说5G这个产业链的扩散到什么程度了，哪些科技股啊还可以当下大家关注的品种。了解一下在今日股市微信当中招募的瑞投顾，只要您是有资格认证的投资顾问，都可以在有看图上面去伸手，我们一起去了解一下。选股你势在必得，得心应手，手到擒来，看盘你举重若轻，轻而易举，举世无双，挥舞你的点睛之手，燃烧你的投资之魂，最强投顾擂台已为你升起，不服来战，报名入口请扫二维码。三个世纪的经典，老凤祥。板块轮动太快，抓不住投资机会，赶快下载股拍 APP， 票选明日最强板块，感知市场热度，还能瓜分万元现金。股拍各大应用市场均可下载。畅通生命通道，共筑平安环境。每天5分钟，了解经济学家眼中的市场万象。我是邵宇，在股拍 APP 看宇观天下。股拍学习炒股的视频 APP。老凤祥提醒您收看今日股市。
好，欢迎回来啊！今天个股全线上涨，刚才是给大家分析了深圳本地股，接着咱们来说一说另外的板块，就是券商啊。指数如果想有好的表现，现在确实券商啊是必须在盘中有大涨的。券商一涨呢，自然会带动多元金融，就是互联网金融的一批个股啊。我们来看一下券商板块今天的表现，今天这个板块的涨幅接近7%啊，涨停的个股有多只啊，第一创业啊、长城证券、国信证券，还有互联网金融的东方财富以及中信建投啊，包括像海通、中信这种大盘的券商股今天有8%以上的涨幅啊。再来看两个互联网金融的个股啊，一个是金正股份，一个是东方财富。金正股份呢，是今年我们在一季度炒作金融供给侧改革的那波行情当中的绝对龙头了啊，所以在一季度的时候券商也有过非常强势的表现，这一次是不是将再来一波？蔡琳，你来说一说。我觉得券商短期应该还会有延续性，但是它整体的强度的话可能和一季度相比要弱一点，因为我们觉得就是当时一季度整个市场背景的话，一个是流动性比较宽裕啊，另外的话就是外部其实是相对比较稳定的。那现在的话我们看到流动性那的确是有所改善，但是外部还是存在一定的不确定性，所以这也导致市场对于未来行情的预期可能没有之前这么乐观，所以对券商板块它的一个高度可能会有一定的限制。所以我觉得券商这边的话可能短期高度比较有限，但是持续性的话可能还会有。那就是说高度有限，那短期大家可以适当参与一下，但是冲高了就走了，是这样的操作策略吗？就是说因为我们看到其实今天涨的券商的话，一些大的券商其实又开始重新走起来了，因为之前前段时间很多大券商也是开始就走得比较难看，那么现在的话也修复回来了。我觉得像这种品种的话可能更多的是走一个中长线的一个趋势，而不像之前这种短期爆发力特别强。那像这种品种的话，我觉得如果说短期调下来可以买，但是不会说像之前这种连续拉板的方式，就不适合追高，不适合追高，对，就不会说今天大涨了明天再继续大涨，对，因为我们看到一季度的行情其实是今天涨了明天继续涨，对，当时的话市场还是相对还是想说一句，当时就说一季度的时候市场预期是比较乐观的，情绪比较高，看牛市，但现在没有，所以说券商可能预期就不那么高。好，吴海荣觉得呢？对，差不多，我觉得券商实际上我们上周也说过，更多实际上是大家没太多人关注的时候潜伏一下，就市场只要一热，券商就跟着动啊。但是现在你要寄希望券商说连续大动，我觉得也有难度。包括今天情绪应该很高了吧？但今天券商涨停的，实际上也就是叠加深圳的，就两个券商涨停，其他的实际上并没有什么太大的表现。大券商动是因为今天有个就头部券商，大券商是可以增加这个小集合嘛，就大原来小集合到大集合嘛，所以有利好消息在里面。所以就是说这个我觉得互联网金融这里可能会要比券商稍微好一点，因为位置要比它低，然后弹性要比它好。所以我觉得在目前这个地方券商当然更多还是要看指数，如果指数情绪很高，那我觉得券商应该会发酵，这个是最直白的自带弹性直白的一个反应。那我这指数偏震荡，我觉得券商就是时断时续，所以我现在更多就是我觉得现在两块重点，就是第一块是科技，第二块是就是生物制药这一块，然后中间叠加了券商的时断时续的活跃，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未来这个可能热点的演变就是在这里，我觉得。所以应该也不会出现像一季度那种持续上涨。这个很难，我觉得难度相当大。但是毕竟互联网金融的弹性可能更好一点，是不是？互联网金融它的持续性爆发力就是会强一点。对，我觉得这里应该要比券商弹性要高。适合比如说短期就去关注或者说追涨这样的操作策略吗？追涨我觉得现在大板块我觉得都不大适合追涨，就现在我觉得像券商这里，我觉得今天是活跃，明天如果有冲高什么就不用去，如果回档下来我觉得是可以关注，但是我觉得券商板块不用太激进。我觉得从今天来看的话，实际上你如果纯粹看券商，我刚才讲到了就实际上也是叠加了深圳的东西，其他的券商虽然有涨，但是就是说绝对的说做多的激情实际上是并不高的，要绝对做的直接干上就干到涨停了嘛，是吧？今天情绪这么高，但而且是动的第一天嘛，对吧？所以我觉得它会有时断时续的活跃，但不会有太强的持续性。杨敏觉得大家明天适合就去关注券商或者互联网金融吗？我觉得券商的话我当时关注深圳加券商，
那因为今天这两个是表现的比较强嘛，然后再加上深圳板块也不会一天就熄火，所以应该短期这里还有延续性。再加上其实我们如果以科技做举例的话，在上周四的话，科技当中的中国联通是出现了比较大的一个阳线，那么之后就确立了科技的一个主线，那么科技在周五和今天又保持了一个比较强的一个走势。而今天证券当中的一些龙头包括权重，对，中信啊，包括华泰啊，都是出现了比较强势的一个走势，所以应该在短期应该会有一定延续性的。嗯，好，咱们说完了今天的这两个亮点，接下来说这一波行情的主线啊，绝对就是科技股。那科技股其实也不是所有的科技股，因为你看像人工智能啊包括像大数据啊，相对来说就是没有那么抢眼。最抢眼的就是跟 5G 有关、跟华为有关的相关产业链的机会的不断扩散。那么到了今天为止呢，你会发现从上周三开始我们提到的高低切换啊，上周三开始像沪电啊、生意啊、深南电路已经开始高位震荡了，但是像低位的用友啊、保险啊，相对低位的啊，甚至歌尔啊、水晶光电啊、欧菲光啊，这些就开始出现了明显异动了。到了今天为止呢，你会发现在这里面已经有4+1，就是终于走出五个板，六天五个板的异上展示啊 ，VR 的。另外呢，还有像蓝思科技是持续活跃的，从低位起来也有30%的涨幅了啊，甚至像歌尔就是消费电子的这个方向的啊，也都有持续的表现。虽然题材在扩散啊，但是短期还能怎么做？哪些还能参与？来听几位详细梳理一下。吴海荣先来说说吧。在讲这个之前，我先补充一个话题啊，就是说我们为什么看就这一波科技跟就是我们现在最近起来生物制药这块做得比较强啊？我觉得我们去看一下，我们化繁为简，就最直白的就是我们现在几个大的指数中间，上证指数、深证成指、中小板、创业板，包括科创板，估值最高的是科创板。然后我们去看科创板的构成，科创板中间什么板块最多？科技、生物制药，就这两个板块。实际上科创板的就这两个大板块，其他实际上都没有。所以为什么我们现在热点就科创板，因为当然估值高嘛，所以它有沉淀，就我们现在的热点就是在这两块中间，所以一个是大科技，一个是就是我们讲的这个生物制药这一块。当然因为大科技中间刚才李天也提到，就是我们的大数据也好，然后人工智能也好，为什么就是好像在我们整个目前的消费电子后面没怎么动啊，实际上它是我们整个 5G 华为产业链的就是后面的这一块，最后端了，对，最后端，它实际上是应用场景应用端这一块，就实际上它还没有到时间啊。如果说当然前面这块比方说涨得很厉害了，会有资金提前去动啊，但是它是在应用端上面。那么现在实际上最活跃的就是它的我们讲的消费电子这一块的 5G 手机的终端这一块，就是我们 5G 的未来的一个换机潮这一块的所设计的东西。因为我们实际上前面炒的那一波最早的，实际上我们看前两年的光纤，像亨通光电啦，就那些品种，2017年的时候就长线大牛股了。但是它这些东西一次性 5G 光缆铺好就没了，就已经结束了。然后后面炒的是就叠加的一些就基站的那些东西 ，PCB 的那些东西啊。但是这些实际上涨幅也很大了。那么现在实际上就风口最热的应该就是在消费电子，就是我们讲的 5G 的手机更新换代所涉及的东西。现在是最牛的，所以然后到后面，如果说这批涨得很高，就是到后面的应用层啊，应用层的游戏也好，包括我们讲的大数据、云计算、物联网，然后云计算当然核心的东西现在也已经涨得很高了啊。所以我觉得这里面那个顺序就是，这个我上周来的时候已经讲过啊，提到过。那么我觉得现在就是科技应该仍然是一个比较重要的焦点。那么科技中间核心的东西，就科技的核心的东西是科技叠加 5G 华为产业链的东西，而华为产业链的东西应该是手机，就是叠加 5G 手机的这些终端的这些东西。现在所以我觉得这些东西涨了也比较多了啊，那我觉得应该是未来还是核心的东西，大家也不要嫌它高。这个东西我觉得像以前2013、2014年的时候也是，有些东西就是指数还在下面趴着，但是就是有些东西已经翻了一倍了，或者但是你回过头来去回过头去过一段时间再去看看，它可能又涨了蛮多了。当然这里面比方说因为涨了一波了嘛，中间比方说给你个回档5-10，这个是完全有可能。所以我觉得有可能就是你涨得多了现在买不下手，但是未来可能利用它的一些震荡或者说调整
在上升趋势回档过程当中，我觉得还是应该作为重点关注的品种。当然医药跟科技我觉得这里会有一定的跷跷板，比方说现在科技涨高了，我说比方说未来一两天冲高回落，那我觉得可能医药就开始顶上去，所以这两个节奏跷跷板大家还是要把握好。嗯，所以现在如果关注消费电子的话，是之前强势的只要出现调整都可以是吗？对，我觉得就是应该现在是后面两块嘛，就终端加应用，应用现在已经开始跟上去了。嗯，相对应用是比终端是涨得少的。应用比如说有物联网呀，有车联网啊 ，VR 啊，这些都是，这些都是。实际上，未来如果说我们看得更长远，我觉得未来出大牛股的地方应该是在应用。嗯，就核心的东西，终端这个东西，比方说你换好就好了，它实际上也是比方说一两年之内也是一次性的。最大的未来出大牛股的是应用场景这一块，当然我觉得这里可能花的，因为你就是终端这一块公司比较少，但是应用这一块公司很多，这里可能要花更多的心思。嗯，好，姚敏来说一说现在应该怎么挖掘。嗯，我从三个角度去看啊。首先第一个的话是从新高和细分，那么这一块的话就是这一批个股的话都是创出历史新高的，而这批个股代表的都是一个产业变革，虽然说总体的一个位置比较高，但是呢我是觉得像这个今年创过历史新高的是吗？对的，像这个第一排的话其实主要是 PCB， 而这一块的话又是科技当中最早起来的一批，可以说是核心当中的一个核心。嗯，那我觉得这个 PCB 如果不倒的话，那整个科技产业链应该还能够继续，所以我觉得如果说你要去高切低的话，还不如抱紧核心的一个品种。这是对于新高的一些个股的看法。那么如果说要安全或者说要从低的去挖的话，那有两块，第一块的话就是低估价错杀，那么一块的话就是去年受到外围事件影响导致的一个错杀，加上目前的一个这个 PE 的一个历史分位又是相对比较低的一个位置，基本上都是在20以下的这样的一个位置，所以这一块的话是可以做一个估值修复偏低的一个挖掘。那第三块的话就是指数，那么最近像这个第一第二个的指数都是上周五刚出来的，然后第三个指数也是今年刚出来的。嗯，所以因为现在科技的话已经这波趋势出来了，那如果说怕踩雷或者说买错个股的话，因为我们如果举例的话，我们看到道琼斯指数当时30只原始股到现在的话其实全部已经更新换代了，已经都没有了，当然道指依然还在创新高的一个过程。所以如果说指数我们相信未来科技能够不断创新高的话，其实买指数是一个最安全的一个策略。嗯，但是如果从个股的角度，其实还都是行业的细分龙头。对啊。好，蔡玲玲的操作建议呢？我建议关注消费电子，因为我觉得从近期的一个走势上来看的话，我觉得能够有持续性的品种一定是业绩路径特别清晰或者说已经有业绩兑现的这种品种。包括我们看到从 5G 产业链来看，最强的是 PCB 覆铜板这些基站类的这种前端的一些设备类公司，因为的确我们看到随着 5G 的建设，它的一个业绩路径是非常非常清晰的，而且从中报上来看的话也兑现了。然后再往下的话，其实现在能够看到比较清晰的业绩兑现路径的，其实就是 5G 手机，因为的确现在 5G 手机开始慢慢的开始发了，对于一些 5G 产业链的，就是说手机产业链的公司的话，它业绩预期应该是逐步向好的，并且此前因为本身行业预期比较低，在当下就是说算是一个行业反转吧。所以说在就是说从科技当中来选的话，要么选择 PCB这些就是前端的一些设备类公司，要么就选择终端的一些消费电子。但是像 PCB 这种的话，因为之前预期打得太满了，在这个位置可能不太有没有太好的性价比，那么现在剩下的就是一些相对低位的一些消费电子类的品种。而一些就是说后端的一些应用类场景的话，可能距离业绩兑现可能还有很长一段距离，所以说这边可能只是短线的炒作。如果说你稍微拉长周期做一个波段的话，我觉得消费电子是当下比较好的一个选择。嗯，好，稍后咱们来说一说明天具体的操作啊，以及还有一些超跌的个股的持续性应该怎么去判断，也来了解一下观众朋友们的投票结果。
跨越三个世纪的经典，老凤祥。每天三分钟剖析盘面重点，小谈股市热点，为你解忧消愁。我是莫愁，在股拍 APP 看 A 股你莫愁。股拍，学习炒股的视频 APP。燃气宝宝提示您，发现燃气泄漏，请打开门窗，关闭总阀，并立即报修燃气热线962777。为了您和他人的幸福，请安全使用燃气。丢垃圾我不着急，垃圾桶前看仔细，剩菜剩饭和香蕉皮，不吃的食物住这里，旧毛巾陶瓷杯子，废弃的生活用品住这里，纸张布料瓶子玻璃，可回收物它在一起，废电池和温度计，有害垃圾一定要注意，不同的垃圾分类处理。板块轮动太快，抓不住投资机会，赶快下载股拍 APP， 票选明日最强板块，感知市场热度，还能瓜分万元现金。股拍各大应用市场均可下载。老凤祥提醒您收看今日股市。好，欢迎回来，接下来来我们了解一下周宇给我们带来的节目内容啊。接下来我们把时间交给周宇。好的，今天市场呢终于迎来了久违的大涨，上证呢也涨了2%。那么上一次上证涨两个点呢，也可以追溯到6月20号，也就是说两个月前的6月20号了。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盘面，上证和深圳它的涨势有什么不一样。从左边这张图呢，是上证指数的日线趋势图，大家可以看到，上周我们也谈到了，因为呢前期呢上证的日线趋势呢是跌破了，跌破了之后呢转空之后，目前是在强势反弹的过程当中，不过在2850到2900这个空间是有压力的，所以今天实际上已经进入到压力区了，明天要看一下市场的反应是否能够顺利站上2900点，站上代表强势。那么从右边呢，我们看到是深成指的表现，明显呢是在遇到趋势线之后形成支撑，所以它的表现已经创下了近3-4个月以来的一个新高，所以表现深成指也好，包括创业板也好，他们的表现明显是强于上证的，所以我们觉得最近我们重点关注的是深证的强势股。可以说今天市场的消息面传出来以后呢，本地股深圳本地股已经是掀起了久违的一个涨停潮，盘中接近60只个股的一个涨停，大家 要注意了，这一次深圳本地股这一次上涨，或者说历次区域性的这个概念的一个上涨，往往都是跟房地产呢，包括像跟这个物流相关的，但是这一次不一样，我们认为这一次主要的核心受益是在科技股，因为大家都知道科技，深圳本身就是科技创新之城，2018年深圳战略性新兴产业增加值是合计是9155.18亿，比上年增长是达到了9%，占地区生产总值比重达到了37.8%，而且深圳创新发展能力呢是全国领先，全球也是影响巨大，比如说华为啊、大疆啊、腾讯等全球知名企业都是源于深圳。那么从今天我们看到周末的意见重点提及支持深圳建设 5G 人工智能网络空间科学和技术、生命信息与生物医药技术的四大科技领域，依然是谈到以科技为主，所以我们围绕着科技这个方向，我们今天给大家进行了一个分析和罗列总结深圳本地股科技股的掘金名单，大家赶快拿起手机扫描二维码就可以获取。我们主要是通过以下四个维度来帮大家进行了筛选。第一个，首先深圳本地上市公司约是290家，其中呢属于四大科技领域的公司呢是80家，那么其中属于细分领域龙头的呢有20家，那么其中技术面具备爆发潜力的技术面符合我们条件的开始转强的有6家，那么
给大家筛选出深圳本地科技股的掘金名单，大家呢赶快拿起手机扫描二维码就可以获取了。那么同时呢，近期主要的主线，我们虽然前期比较弱势，但是我们的主线一直没有放弃，就是一直在科技，在华为 5G 相关这方面。那么我们认为华为概念结合今天的深圳本地股还有一次再次的发挥。那么如果大家可以看一下华为概念板块的一个近期的走势呢，我们曾经在七月底包括八月上旬给大家提示过两次的机会，目前呢整个概念板块开始强势向上加速了，所以我们认为目前重点关注华为加上深圳本地股依然是正当其时。 5G 爆款的手机有望带动换机潮的提前到来，智能手机呢即将进入到复苏的周期，而且根据 4G 时代的经验呢， 4G 手机发布之后，手机的核心零部件将会是明显受益，细分创新领域容易走出大牛股。是结合这一次深圳本地股的强势崛起，与华为相关的深圳本地股呢值得大家重点去关注。那么结合于这一点，我们也给大家进行了一个筛选，就是华为概念股的优质股的精选名单，大家可以拿起手机扫描二维码来索取。我们主要从几个方向来给大家进行选股，一个呢是华为 5G 手机的核心的供应商，这是一方面，另外呢是 5G 手机创新领域龙头的公司，还有就是华为相关的深圳科本地的科技股。那么结合这三个方向来选出的华为概念优质股的精选名单，大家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那么虽然市场现在已经开始有转强的信号，成交量也有放大，但是未来最重要的是要有持续的成交量的放大，资金的流入才能够推动整个市场行情的持续的向上。好的，接下来时间交给李婷。好，谢谢周宇啊。另外大家在收看我们直播的过程当中呢，也可以拿出手机来扫描我们屏幕上方的二维码，加入到有看头的线下讲师团，通过有看头的线下讲师团也可以和分析师们交流，希望对您当下的操作带来更多的帮助。最后咱们来看一下观众朋友们的投票结果啊，三个选项选 A 的比例是最高的，达到了40%，非常乐观了啊。选 B 的26%，加一起也有66%了啊。选 C 的34%啊，有66%的人认为说2900之上啊，指数可以看得到。仓位的情况我们也来做一个了解，看看加仓减仓。今天略有变化吧，满仓和加仓的比例小幅上升啊。杨敏来说一说，明天是不是可以加仓积极操作，还是等一等？我觉得现在如果仓位低的话，其实踏空的风险是要高于追高的一个风险，毕竟现在是在2900以下，还是一个位置非常低的一个位置。然后这个做的话还是偏主流的这个大科技，因为主线其实已经定下来了。那大科技当中我觉得可以用杠铃策略，一端是压就最强的像天线啊，像 PCB， 还有一端可以压指数，就是平滑风险的这一类。好，吴海荣建议大家明天就可以适当加仓积极操作吗？我觉得科技现在很热，但是就是这些东西我觉得最好还是找一个回撤回档。我觉得现在或者说低位的科技我觉得完全可以啊，就现在涨得最热的那一批我觉得最好是等一个回档，因为现在实际上很多乖离拉得比较大了。相反我觉得明天的一些就是医药什么的，我觉得它会跟科技有一定的跷跷板，如果那边回下四大有回，我觉得那边会起来。所以我觉得相反医药这一块反而可能就是如果纯粹从操作上来讲可能更有操作性。今天医药是表现比较弱的品种不是弱，就是没有科技强嘛，现在主流就两块嘛，就是科技现在应该这两天更强嘛。那么我觉得如果科技有个冲高回落，医药这里。这里有与众不同的技术讲解，这里是牛散聚集的训练营，盘古论今，为您解析每日盘面的跌宕起伏，邀您共享投资达人的赚钱秘诀。每个交易日晚7点，我们与您相约，不见不散。本节目由学习炒股的视频 APP 股拍独家冠名。观天下，夺大势，激荡最强脑力，汇聚顶尖思想，一起营销，与您共享智慧人生。本节目由青岛啤酒奥古特荣耀呈现。
本节目由工银私人银行冠名播出。过去70年，中国由一个贫穷落后的国家发展成全球的第二大经济体，这是一代又一代平凡的中国人书写的伟大故事。他们试图用自己的勇气、智慧改变自己的命运和这个国家的走向。他们是中国奇迹的亲历者、实践者、推动者和见证者。20集纪录片《激荡中国》，第一财经频、深圳卫视、优酷视频联袂献映。本节目由学习炒股的视频 APP 股拍独家冠名。欢迎来到由学习炒股的视频 APP 股拍独家冠名播出的谈股论金节目，每天下午3点半到明天开盘前上股拍 APP 观看当日板块解析，票选明日最强板块，感知市场热度，还能瓜分万元现金红。